今天我们复习的是热的传播方式，热的传播这个在过去是放在最后的时候教的。好，第一个就是讲过考过 N 遍的简单的事情，就是热的传播的方向从高温传到低温，然后传播到达到热平衡。所谓的热平衡的意思就是温度会相同，所以热量会从高温传到低温，让高温的降温，让低温的升温，然后到两个温度一样的时候，叫做达到所谓的热平衡。所以热量的转移方向从高温转到低温，直到达到热平衡温度一样为止。那怎么样让我们的热量传播出去呢？转移过去呢？就是有三个方法：传导、对流跟辐射。那我们就教这三个方式，然后就把一些东西该记的记，该背的背，啊，了解一下就可以了。所以热的传播方法有三种：传导、对流跟辐射。那我们就一个一个的介绍。首先介绍的叫做传导。传导就是从高温传到低温，只要是物体，然后彼此中有接触、有碰到，那热量就可以透过传导的方式从高温传到低温。当然，有的是电热的良导体，有的是不良导体，但基本上只要是物体能够有接触，就可以靠传导来传热。任何都可以。那我们金属是所谓的热的良导体，塑胶、木头啊是不良导体，知道就可以了。啊，再来是对流，就是流体，就是气体跟液体会流动的，叫做流体。它们基本上是热胀冷缩，所以受热之后会膨胀，密度会变小，就会上升。这种热上升、冷下降的过程叫做对流。这种热上升、冷下降的过程叫做对流。因为热胀冷缩，所以体积膨胀，密度变小，就浮起来了，所以叫做对流。然后我们就有一个实验，那这个实验是一个考过的重点。这个重点告诉我们说，我们的水的主要的传热方式是靠对流，而不是靠传导。因为当我的手这样子握的时候，水会对流，所以热的会上去，所以这个手会觉得热热的。可是这样加热的时候呢，是在这上面对流，那么它没有靠传导，很难靠传导传下来，所以底下摸这里就不会热热的。所以用这个实验来证明，我们的这个水的导热方式主要是靠对流，而不是传导。因为如果是靠传导，握上面跟握下面的答结果应该是一样的。所以图二不太热，图一会觉得很热，那是因为主要的传热方式是靠对流，靠对流。所以这个实验来告诉我，这实验来告诉我，水的传热方式是靠对流。事实上，流体的导热方式都是主要是靠对流，像空气也是一样的，它是热的不良导体，靠传导不易传热，它是靠对流来传热的。OK。再来，那就是一些应用，那很旧、很旧、很古老那种冰箱冰块放在上面，让冷空气下降，然后冷气机的位置要放得比较高，让它喷出来的冷气会往下沉，所以底下才会冷。然后呢，烟囱有靠一个对流，靠对流。好，让它可以忘，跟你们在同居生活的时候要把它弄好，让它有对流情况是一样的。好，那这就是白天吹海风，晚上吹陆风，结果背下来，地科也有教，要你要背下来。那原因是因为比热不同，那陆地比热小，所以白天温度上升快，热空气上升，冷空气从海上吐过来。风从海上来叫做海风，到了晚上倒过来，温度容易上升的容易下降，不易上升的不易下降。晚上变成海上温度高，热空气上升，冷空气从陆地补过去，所以叫做晚上吹陆风。
结论要背，白天吹海风，晚上吹陆风，地科就考结论。原因理化要知道，是因为比较不同，然后就形成这样一个叫做对流的系统。对流的系统 ，OK。结果要知道，叫做白天吹海风，晚上吹陆风。那再来是辐射，辐射呢，就是不用靠介质。我们跟讲各位教过，有一种光跟热有关，什么光？红外线，所以靠着红外线用光速把这个热量传出去，它不用靠介质，真空中也可以传播，这个现象叫做辐射。东西只要有温度就会辐射，它可以吸收也可以放出，比较高温的放得多吸得少，比较低温的吸得多放得少，但基本上都会辐射，都有吸收跟放出的现象。好，所以只要有温度就会向外辐射，温度越高辐射就会越强越大。然后就是要背这个东西，白色的浅色的会容易反射辐射热，黑色的深色的会容易吸收辐射热。啊，就是待会有一个应用，待会有个热水瓶有这个方面的应用，还有一些讲什么人造卫星啊什么之类，还有考试一些题目都跟这件事有关，等一下就看得到。OK， 就要背一下，白色浅色容易反射，黑色深色容易吸收，容易吸收，记得。然后呢，光滑的会容易反射，粗糙的会容易吸收。光滑的会容易反射，粗糙的容易吸收，就是把这个事情背起来，记得。然后呢，考试拿来用就可以了。那基本上热量只要不要进出，热量不进来我就可以保冷，热量不出去我就可以保温，不要让热量的进出我就达到保温或者是保冷的效果，那我们就有一些方法或者一些状况。比如说棉被羽绒这个东西本身就是它的热的不良导体，所以不容易把热传出去。那蓬松的棉被里面很多的空气，空气更加的不良导体，所以更不容易传热，所以保温的效果就会更好。所以棉被要蓬蓬的、松松的棉被。古时候有弹棉花这种工作，把棉花弹得变蓬松，这样子让它的保温效果会比较好。那现在有所谓的保温瓶啊，保温以前的热水瓶啊。啊，课本上画是旧时代的那种热水瓶啊，或者是像什么闷烧罐、闷烧杯有类似的状况。一个呢，它就是用一个不易传热的东西来做它的一些东西塞子啊什么之类的，这是为了减少因为传导所造成的热量散失。然后呢，我们像什么说广告上说我这个保温瓶中间抽真空。抽真空就没有东西，没有东西，没有物质就不会传导，也不会有对流，所以它就会防止传导跟对流，但它防不了辐射，因为辐射是不需要靠物质的，所以它一定会辐射出去，所以一定会温度一定会改变，不可能永远保持这个温度。但是我呢，尽量它减少，怎么减少？刚刚讲过了，颜色浅的容易反射，光滑的容易会反射，所以我们就镀个银，在古时候的热水瓶都会镀银，亮亮的、滑滑的，那我能够尽量的反射辐射热，减少因为辐射所造成的热量散失，这就是保温跟保冷，然后我们做了一些事情。就请你把我们教的传导、对流、辐射一些的内容记下来，然后呢，考试的时候拿来应用就可以了。